沈天，你爱吃的汉堡，给你说了多少遍，我的汉堡不要生菜，不就是一点生菜吗？你至于和我发脾气吗？怎么不至于？我一个狼人，你不是让我吃草，就是让我吃狗粮，过不过分？不能吃，再给你买一个行了吧？给你。不用不用，我男朋友不吃，又不能退，只能给你了。谢谢谢谢啊。给我一个汉堡，我想给我孙子买一个。十六，我只有这些呀、啊。钱不够吃什么汉堡啊？起开，别耽误我做生意。我要一个汉堡，给，不要生菜的。小雨，你什么时候记性变那么差了？你什么时候不吃生菜了？